今天我们继续讨论《五灯全书》的第37组“牛头山法融禅师”第21段，恰恰无尽。法融 said, "At the moment of focusing mind, it is exactly the time not using mind. There are lots of names and phenomena. The right way is straightforward. When not using the mind, it is actually focusing on it."And one should keep focusing on mind by not using it. Now the not using mind is not different than using mind. 恰恰有心思，恰恰无心用。At the moment of focusing mind. This is exactly the time not using mind.不是那么简要，但是还可以想一想，就是好吧，我想把那个无心和用心分别翻成了 focusing mind 和 using mind。第22段，宝灵王 asked.You are a wise man and quoted such wonderful words, which fit the teachings. Words and mind are different. If they are matched, then it is a million times better. 23段。Farong said, these wonderful words are just said in a general way, which is to correct the mistakes of the great awakened way, and is not related to the nature, which must be achieved from Kong, non-thought, is a permanent truth. It must end the thoughts. When detached from thoughts, the nature is not movable, and is away from origination and perish.The echo has phenomenon of sound. Mirror image has phenomenon of moving. The echo has the mirror image. 这个最后一句。镜中的影像也是因为有像才能看得见。The mirror image. Mirror image just show the phenomena. 它这个 moving 跟 moving 无关吗？对 phenomena of.Phenomena of the mirror just show the phenomena itself. Okay. 跟 moving 无关。回头嘛，就是你本人一回头，镜中的影像也回头。就是说，镜中的影像是跟着你的。这个不是这样解释。他只是表示这个影像而已。就是这样的话，你就 phenomena of moving， 你这个就是头上加头了。想太多了，镜子就是我现在什么像就什么像。It just show the phenomena itself， 就是简单，它只是展示这个境界的现象，不管它是动还是静。好。The echo just show phenomenon of sound. Mirror image just show phenomenon itself. 对，就简单，不要去，你越解释的话，越想要把它头上加头的话，反而搞得复杂了。用最简单的英文去表达。
不要搞一大堆这个说明解释，好吧？往下。第二四段。Volume 1 asked practitioners realize the phenomenon. Once recognized, then the phenomenon is gone. The realizing, the recognizing, and the phenomenon. Together, there are three minds. 不是 three mind， 这个三心就是一个是前觉、后觉、并觉，这是三个心的变化，不是有三个心。心的三个变化，随着进去转，它转的变化。他在表达的是心随境转的意思，你不能把它翻成三个心。这指就是前的心、后心，还有境本身的这个心。心只有一个，是心的变化有三个、四个、五个。懂了吗？你不要把相跟体搞到一块去了。心是体，前后是相跟用。There are three 变化 three change changes. The mind is changes according to the 前后。是心在变，心是跟着境在变。他讲的三心，不要直接翻三心，你就不要翻了三个心，对。Changes for three times. Yeah.这样可以讲，就 change for three times， 就是你就是心变了三次，所以叫三个心，是这个意思，是变三次，不是说有三个心。第二十五段，下面就讲境用非体嘛，对不对？境用非体，对。二十五段就讲体。有讲。Arun said, the phenomenon and the usage are not the realization of the nature. Once recognized, there should not be clinging to it. The phenomenon is gone because of the realization. And during the realization, the phenomenon cannot be arisen. The previous realizing, the recognizing, and the phenomenon are not mind.The previous realization， 前觉、后觉，前觉、后觉相，不是心的本体 ，are not mind origin， 不是心的本体 ，mind nature， 对，他这边是讲的本体嘛，对。无明涅后。When mind is not focusing on anything, then it is thought to be perfect chanting. All these cannot take effect, but the subtle ignorance is unknowingly following behind.
不知细无名，徐徐是其后。All the cannot take a fact， 不是 take a fact， 它只是种子不现行嘛。嗯，株叶不能迁，就是种子不现行。对，不现行，cannot take a fact， 不能现行 ，cannot all this cannot grow up or cannot show up。Show up 可能是比 effect 要好 ，but subtle ignorance is unknowingly following behind。嗯，徐徐是其后 ，subtle 就是种子，这些无名的种子，它还是会跟在里面，它就是等于是它是在那个睡眠位嘛。But subtle ignorance， 无名的感觉 habits 啊 ，habits， 因为指的其实是那个种子嘛，睡眠 habits， 对呀、啊，对呀、啊，对呀、啊，嗯，睡眠它是一个种子嘛，种子是根的嘛，对不对？那改成种子吧。Ignorance， 这个就跟无名改成种子吧，好不好？嗯，它是种子在这个现出来的。嗯 ，OK， 那改成 hidden habits， 再往下，藏着的那些无名，那些种子。对，藏到的无名。嗯，就是 follow behind， 不是follow。还是气候，反正还也可以。你这个翻英文的时候呢，就可以看得出来你对于这个字的这个理解跟那个法性的一个理解，知道吧？所以，嗯，好，下一段。嗯，因为他这个写得挺好的，徐徐涅其后 ，unknowingly falling behind， 偷偷的跟着你。这些睡眠，对，它就是睡眠位嘛，就是讲的睡眠位的意思。这个祖师有时候懂他的意思，但是用不同的名词来表达。但是你他表达的时候你可要知道他在讲什么东西啊，否则的话就、嗯、否则就乱了，知道吧？知道他在讲什么，但是我也想把他那个他的不同的说法也翻译出来。嗯。也可以，种子它就翻译无名，但是你看吧。嗯，好，下面一段。Farun said, "I've heard there are ones who falsely differentiate the mind of before, during, and after, which is delusional, even when the mind not residing or focusing on anything."As the mind is bounded by the Tianding, which is to clear the deeds. Even if there is only one of millions of deeds left in mind, the ignorance is still there. Then subtly, slowly, the old habits and phenomena arise. When wind comes, the waves rise. When desire is silenced, the wave will be back to calm. I'd like to talk more, but afraid of people being shocked.Nanthat is a lion soul. Nature Kong is like a heavy hail. When lion soul and hail comes, stars disappear, grass are blown away, and flying birds are falling down. The five dimensions and the four demons are destroyed, just like burned by fire and chopped by sword.这一段很难翻了，这一段。嗯，虚执起心量，虚妄执着自己的起的量，界定会没有成就。三中四不成，不转还希望，不转的无名
很希望心为正受缚，心就是正的受缚，归至静业障，心虚万分一，不了说无明，细细习因起，许许明相生，风来。用禅意的话来解释这个维识，很有意思。没错。可以，大致上应该是这样。你这抓住它的一个重点就行。好，往下。就是说，这个法融其实写的挺好的，不知道为什么他的这个文字，大家对他的文字不是非常的推崇吗？对，其实他意境很高的，意境还不错的。他怕人家不懂，对不对？他就举了很多例子。但是呢，这个东西就是越举例子呢，就越坏事了，就头上安头了，知道吧？这个本来在想这个东西，他又搞出一个风，又搞出一个兽，搞出一个，那大家都去这个去想这个兽是怎么叫的，鸟是飞的，对不对？因为从这个整个的，对整体来看，他一开始是说的是体，他一开始光说体，什么都不说。后面就没人追问他，说你怎么老说体啊，老说体啊，你这说是什么东西啊？他可能慢慢就改了。那好吧，我说点像吧，对，有点用吧。结果，对，对，反正大家他用像来解释体，反正有一点点越搞越后面出下流了。对，禅宗就叫，对，禅宗就叫做。这个头上安头了嘛，对吧？你头安的太多了，这个，那就大家就糊涂了。其实我觉得，anyway，说的挺好。反正文字，往下。完了，好，第二十八段。Relying on recognition to know everything, but everything is as is. If using mind observation, then it only gets the observation itself, not.Correspondent with the phenomenon that the mind is observing. 只得照用心，不应心理事啊。这后面一段比较，最后一句话比较难翻了啊。那 correspondent with the phenomenon that the mind is observing， 你这个用的是有点问题啊。他的意思就是说。我们如果用这个心去关照的话，那你只关照的是当下的那个当下，只得照用心，只得你照到当时，而不是不能够表达你心里面其他还有那些，心里还有很多妄想，就是这个意思。就是换句话说，你一边照了心，一边心里其实还有很多妄想，不应心里是，就是不是跟。With the phenomenon 这边的话 of the mind， 对，心里的事 phenomenon 就心里的事跟外面看到的事是不一样，就是这个意思。你懂的意思没有？这一句话讲的意思是说，你以为你看到了这个东西，关照的心，其实心里面的东西跟你看到的东西是不一样的。这句话是这样，是这样解释的。OK。好，谢谢老师。29段，这是法融禅师的回答。法融 said, relying on recognition to know everything.But everything cannot be relied upon as it comes, then goes. If using mind observation, it is not outside of the mind. 你看到没有？他就是说，你如果用眼睛去看外面的话，你只看到外面的心，你没有看到里面的心，知道吧？所以它的区别就是你心去外用。但是你没有反映到你自己心的内在，
他主要是解讲这个东西。所以楞严经讲不心不在内不在外，对不对？所以你这边是在讲观照嘛，对不对？啊，你观照的时候你就把你的心用到外面去了，但是用到外面去的时候，事实上没有反映到你心里面你的这个本性的这个心。它是主要是讲，主要在讲这个体跟相两个的一个区别。啊，你看到外面的万法就是都相，对不对？那这个相都是根本上就是无的嘛。你还要去再用心去看这些无的东西，那你这个内心的东西不是在心外，内心的东西本体不是在心，不是在心外。大意大概是这个意思。你现在明白的意思没有？嗯，明白。啊，所以不是说显 ，it is out, is not outside the mind。这个文词稍微调整一下，好不好？有点没有透。因这个因就是 correspondence 不在心外。It's not the correspondence 不在心外。心外求法就外道了嘛？嗯，是不是？嗯，心外求法就外道了嘛，所以这个东西不在心的外，不在外嘛，是在内，是要内观，不是在外观。啊，他讲的主要是讲大意大概是这样，然后你去。把文字稍微调整一下，好不好？好，不要让人家误解。好，谢谢老师。第三十段，someone asked, if not differentiate, then bright mind cannot be presented. One practices mind in order to brighten it, then the wisdom barrier cannot be removed.这个你在翻它的时候，你把这个体相用没有把它没有吃透，随缘无卷择，就你的心呢，就随着缘的时候呢，相在变的时候呢，你在不需要去卷择，明心不现前啊，智慧的心就不会，如果你去选择，你的真正的心就不会现前，就是体就不会出来。你去执着在相，复虑心暗昧，你又害怕这个心的无明，然后在心上用功行，然后就想办法去用观的方法去这个去这个想要这个看到真如的实相，实相是无相，你看不到的嘛。嗯，就是这个意思，智障复难除，就结果你想要用眼睛去看一个真如的实相，事实上是看不到的，就这个意思，智障复难除，就是用你智慧的障碍就不能除掉。你以为很聪明去看，去理，所以很多东西是用理，用辩证，用理那个都没有用的。你必须要实修的，就是这个意思。稍微调整一下就可以。好。Then the wisdom barrier cannot be removed。太具意了。OK， 往下。治佛为病。Faron said, differentiation is unobtainable.Non-differentiation is the truth, which could brighten one's mind. The mind of those who practice is drowsy. Seeking Buddha is actual wisdom barrier.
those who practice. 弟子心里面诚心托功用，所论智障是否方为病。求佛也是动念，他讲的是这个意思。嗯，动念就不对，就这个意思。对，你分别就不对了。他在讲修行啊，对对对，动念即乖，起心动念就错啊，开口就错。所以 ，the mind of those who practice is drowsy。这句话。没有解释清楚啊 ，Who could blind one？ 就是你知道是无明，你想要去找一个东西来这个来破你的无明，这个本身就是错的。嗯，回去 ，Non-fiction is the truth which could blind one's mind。The mind of those who practice is 这句话有点 The mind of those who practice is drowsy。 When practice using mind is drowsy， 你在修行的时候用心是错的，而不是 the mind of those who practice is trust， 倒过来了。那一个，他是说你在修行，when practice using the mind is trust， 是这个意思。用这样子的方法在修行的时候用这个心，那这是错的。而不是心 mind of those who practice， 这句话也倒过来了，你明白吗？你明白我意思吗 ？One practice， 对 ，one practice， 对，你在修行的时候不能用心，老师懂了吗？他老师，怎么样说？老师修行的时候是不是说不能执着这个用心？对。对，就是不能执着用心，不能不用心，但你心还是要用，但是你不能够去动一个心啊！我现在在用心，哎呀、啊、我很笨，所以我现在要去去除一个智慧，去除一个这个我的无明啊！所以我要消除业障，所以我要打坐。这个念头一出来就错了，你往那边一坐，所以叫修而无修，就是这个意思。你不能动一个念去起一个相，然后我再来修，这叫做头上加头。所以他这边的意思就是，你这一段就是说 ，when practice， 你在用心，你在练习的时候，你不能用心。如果用心，就是 drowsy。嗯。你明白的意思没有？嗯。所以才叫做无心恰恰用，用心恰恰无嘛。对。好吧，你稍微调整一下，你明白我的意思没有？明白。是在修行的时候不要用心，而不是这个心，心而不是心是主要是，懂了吗？嗯。好，谢谢老师。啊，再往下。第32段。When you ask, it is difficult to understand what you are saying, as we are not practitioners. The reason barrier of becoming a Buddha is not what we could achieve. It is difficult to understand what you are saying, as we are not practitioners.这是个问话，这不是说 we are not practitioner， 是如果你是用了这种方法的话，你就不是 practitioner， 就不是这个修行人，是这个意思。
wisdom barrier of becoming Buddha is not what we could achieve. 这句话不对。是有人在问。自身用心人啊。对。对啊，他问啊，消长虚盈中用功，你在这个中庸实在也难以安心，对不对？实难安心。本身不是用功修行的人，看来修法是难以克服啊。是非用心人，是非用心人，此难终难见。所以他说，问的人说他不是修行人，是不是这个意思？嗯。所以这个智慧的 wisdom bearer， 你就不要把这个 bear 把这个 Buddha 扯出来了。他这边没有讲 Buddha 嘛？此难，这个难是讲前面那个前面的一句话的那个难，嗯、讲的就是那个智障难，是佛难。这个对，智障难是佛难，对，智佛文明病这个难，嗯 ，wisdom bearer， 这个难我翻译成就是 wisdom bearer become a Buddha， 或者是 barrier， 不说是什么。这个句子不对了，这句子不对。嗯 ，barrier， 你要倒过来说，去找这个，去想要成佛，就变成了你智慧的 barrier。你去求要成佛，就变成了你修行的一个。障碍，就换句话说，你成佛，你可以按照这样去修，但是你不能去把它当做一个修行的一个目标，是这样子。你变成目标就是头上安头了。嗯，这个你要看懂这个法融法师的辩证法，知道吧？这个是问话，他的辩证法融法师说的。对啊，对啊，他问他这个此难终难见，这是别人问的。别人问他此难终难见，就是我们不是修行人，所以我们也不想成佛，也求不到佛，是不是这个意思？这就是说他的意思就是说我们不是修行人，您说的那个成佛也是困难，成佛是不对的，这我们不好理解他的意思。因为前面说了嘛，你成佛也是个病。那他我一听啊，我这本来就在学佛呢嘛，我为什么来问你这话？我就是想成佛呀、啊。你告诉我，对对对，你这个不能成佛。对对对，你这个，对你现在讲的这个讲的中文的部分是对的，懂了哈？但是你的英文的这一段的表达，有点问题。嗯。好，再想一想，再想一想，好不好？就是啊，我可以往下。33段，修行是法。法融 said, "It has nothing to do with difficulty or easiness. One should first observe mind, then observe wisdom. Third, observe the observer. Fourth, understand what is non-memorable. Fifth."Practice the various liberation methods. Sixth, equalize the truth and the force. Seventh, realize the enlightenment original nature. Eighth, practice the four unlimited and the four and the unobtainable. Ninth, practice the 10 pervasive fields. And Kung and five aggregates. Tenth,
liberate sentient beings. It has nothing to do with difficulty or easiness. 前面不是说吗？我那不是修行人，我们很难了解您说的啥意思。他后边就说了，这不是难易的问题，你就先关心，一步一步来。然后后面就说了这个十步的事。这个消息哈，就是说消息就是像你讲，禅宗有特别的解释啊。嗯。不是这样理解。消息就是你打坐有没有境界出来，有没有成就，有没有什么东西，那个叫消息。对，他们说这是我们禅宗特殊的语言，叫消息。有没有消息，就是换句话说，你有没有这个有没有一点的 was difficult is 不太对，翻的这个消息两个真没有翻对。And your message, if you want to get the message, it has nothing to do with difficulty or easiness. Your message, 你要加一个修行的 message, 或者是这个 the practicing message. 修行就是你有没有，就比如说你这个参话头有没有境界，有没有这个守住，有没有消息。就是有没有消息的，我问你有没有消息，就是说你这话头守住了没有？对，有没有点意思了？哎，对，就是这个意思，好吧？所以这是禅宗特别的话，这个通话。所以你把它翻出来呀、message 可以，信息嘛。信息，对，其实就是个信息，有这么一个东西，虽然你说不出来，但是有这么一个东西，有这么 message， 或者是 hint 也可以，hint 也可以 ，hint 是暗示，对不对哈？hint 也可以，消息非难易。然后下面就是十个方法。照第三，次推自出，这很不太容易解释啊。再来看自是什么，知道是什么觉照。第四是知道，第三是照推者，就是反观自心，反观这个照者。对，反观自心没有错 ，observe。The observer， 这个就，这就是一念，就叫一念叫什么？一念回击，反观，一念回击反观，那observe， 能不能换一个字？OK， 您说。一念回击，就回到本身来。而这时候一旦回到本身来，就要注意，不要无记。所以呢，第四步就是 understand 什么是无记。Observe the observer mind。Observe the observing mind. 它是这样，观照心的反应 ，observe the mind's reaction. 照推子、它是这样，可能会好一点。它是观照你心的反应。
回照嘛，回照是不是新的反应？你说的对，而不是看这个人嘛，对不对？看这个人有什么好看？人坐在那边的，傻乎乎的坐在那边，是要看这个人他的一个反映出来的心是什么，对不对？那个心，那应该是第一个关心的，第一个关心就是关的什么？关心的念头，关心处心，这是第一个，嗯，对不对？Observe mind's reaction， 关心处心，对不对？嗯、Observe wisdom 怎么 observe 呢？不知道什么叫智中智，我觉得它里面就指了一个是增上定学，一个增上慧学。第一个就是定 ，observe mind 就是在定 ，observe wisdom 就是修慧，这是我想的。所以第一个先观心处心，先就是先这个观，这是讲修行的方法，这是这个法融法师的这个心法在这里啊，这个修行他告诉你十个方法修行啊，所以这个我们要把它弄清楚啊，花一点时间弄清楚。没关系哈，第一个就是先观心处心，就是先要看你心的 reaction 或者心处的心，或者是心往哪里跑了，对不对？心放在什么地方了，对不对？心放在话头上了，还是心放在这个境界上了，还是心放在什么地方了？是不是是不是这样理解？对，用心嘛，对不对？你把心用在什么地方嘛，在什么地方用心嘛？对。是不是、啊、对，就是你的念在哪里头。哎，对对对对。嗯。对，这是第一关，对不对？嗯。次推自中自。嗯。第二关呢，他这个推就是有一点推理的意思，分析的意思。对对，推理。推理就是往下推，事实上推是不对的，应该是参的。对，参是对的。参智中智，参这个智慧中间的智，那是啥？是啥玩意儿？嗯，可能就是我觉得就是为了对账吧。嗯、啊，不知道这个东西是哪来的。嗯，参次推自中智的话，是不是讲说你在第一个是你心放在什么地方起的什么念，你是用的什么话头？第二个呢是讲说你的话头产生出来之后的一个反应是什么？第三个呢，在照推者在做事，这个你在这个在观照你这个一个是心跟一个念。两个产生出来的一个东西是什么 ？reaction 是什么？第四个呢，就开始就通无际。通无际的话，也就是说你要，不是说 non-memorable， 就不要去理会它的意思。通无际就是你要用我们的。我现在是按照我们这个修行的次第在解释、在解读哈、这个也不一定是他、也不是他的意思。就换句话说，你参话头的时候，你不能够再去那个，你就死往下参了，就不能够去理他是什么东西了，叫通无际。第五是解脱明的话，你就是有点消息了，对不对？有点消息，有点要破参了的样子了，叫解脱明、第六呢，你破完参之后呢，还要看看你是真破参还是假破参，对不对？对。第七个呢，就是如果你是真破参的话，你就知道这个，你就见到本性了，对不对？你就见到了法的本性了，见到自信了，对不对？第八个呢，你见到自信呢，就是要慈无为。你还要慈悲，来用无所得的心去度别人，这我的解读啊。这个我们是按照我们这个破参的顺序来解读的哈、
所以呢，你知法本的话，就是你破三破到你要见到你的自信了，对不对？叫知法本了，对不对？对。然后呢，你不能自己破了参悟到了，你就不管别人了，对不对？你就变成小圣了，对不对？你变成这个小汉了，对不对？所以你要发慈悲，而发这个慈悲呢，你还要用无所得的心的方法来发慈悲，不能说是哎呀我可怜你啊，我来救你，不是，你要用那种以无所得的心来发出慈悲心。这叫慈无为。然后呢，第九个呢，片空音啊，片空音，这我的老天爷，这真是很难解读哈。片空音的，我把这分成三个，就是片，就是那个十一切处是片啊，片空，然后空呢，空性，空性的空性。音呢就是五音，五音，你可以这样解读，不错啊，你解读的很好。所以你这个时候你是发了慈悲心啊，在度众生的时候，你要用什么心态来度，是不是这个意思？对，你要片虚空都要度，对不对？鬼来就度鬼，人来就度鬼，度人啊，片空，而且你还要用空。都用本身还要用空性。第十呢，云雨备，云雨备就是法云地了。所以从这句话，可能我就觉得这个法融可能已经到了这个地步。就为什么他开始一直在说体的原因？因为在他这个地步，法云地他就是。只有体了，对，他完全是在讲他，所以他在讲他修行的这个十个方法，是他的一个个人的一个修行方法提出来的一个心法啊。我们按照这样子来推论，好像还可以说得过去啊。嗯，是不是？我们要按照我们修。我们参禅的次第嘛，我们参禅第一次第，第一个先选话头嘛，选完话头之后，你要把你的心放在哪里？放在话头上，对不对？放在话头上完了之后，会产生很多的念头出来，产生很多的念头的时候，你要抓住话头，叫自中自，对不对？不能跟着念头走。第三个造推者就是你在打坐的时候，你这个自己要关照自己，随时要提起话头，对不对？造推者就随时要提起话头，对不对？第四个就是通无忌，你提起话头的时候，你还不能够去这个，就去执着在话头上，对不对？哈，叫通无忌。第五个呢，解脱明，然后呢，你这个终于有点消息了，就要快要破参了。不管破参，你破解脱明就是说你破参了嘛，是不是要解脱嘛，对不对？但是呢，你破参呢，有真的破参，有假破参啊，对不对？有虚伪的，有真的，有相似的，对不对？有大破参、中破参、小破参都有啊，对不对？所以你要等真伪，等真伪就是要判断他这个破的是真的还是假的，还是大小。然后呢，就是第七支法本，就是你如果破的虚空粉碎，可能破的很大，你就可以见到自信了。支法本，它就是这个讲穿了，就是我们修行人参禅的一个次第了，你说对不对？对，是不是按照这样解释？是不是我们参禅这个参禅的次第？当然，他不讲参禅。他也不参禅，那个时候也没参禅，但是呢，他这个次第就是跟我们参禅的次第一样。云雨备就可以这个像这个《法华经》讲的，下这个大雨的时候呢，不管大树小树，通通都，云雨备，通通都淋到雨了，通通淋到了法雨，云雨备。这是法华经的东西。
片空音，片空音可能是这个维识的东西。嗯，是不是？好，这样的话，你就稍微去把文字整理一下，好不好？好，稍微改一改。这一段非常了不起的，非常非常不得了。还在那个时候就能够这个把我们这个参禅的这个次第基本上讲的都没有错，因为我们现在参禅的基本上也是按照这个次第的，没错，把文字稍微再调整一下，精简一下，好吧，精简一下。这表示我们这个参禅抓到它的要领，抓到他的心法。好，谢谢老师。好，再往下。第34段。Lastly, the original wisdom is born from non-awakening and non-pride. The past, present, and future deeds are like mirror images, the same as the delusional beings and buildings. Do not reside in kong or edges or ends.Observe Kong in existence. There is either existence or non-existence. Name it as middle, but middle is not what is just saying. There's no place to rest. Practicing cannot achieve it. 等觉妙觉了，最近比无觉。对，无明生本质啊，无明就是无明跟智慧，就是烦恼即菩提，对不对？近缘现三业，这个现象，这全部是讲相了、啊，对不对？前面两句是讲体了，后面是讲相。你在照镜子的话，近缘现三业，这就是是不是在讲这个？讲的大圆镜智，唯识中的大圆镜智了，是不是提到这个东西了？对，有点像是这个在讲大圆镜智，对不对？对，我不知道法融禅师是不是得到了这个唯识的法本还是怎么样，反正他讲的里面有唯识的东西。不是那个时候波落嘛？是波罗的波罗维识，像普通学禅的人，在古代，你像那个神会的弟子啊，那个叫什么？神会的弟子叫圭峰禅师。圭峰禅师他是又是禅宗，又是华严宗，啊，也懂维识，对不对？像中经录。像那个雍正皇帝最喜欢中经录，中经录就是融合了禅宗、华严跟唯识三个合在一起的，一个是讲体，前面两个讲体，唯识讲用，讲相，对不对？所以我想那个时候的禅师多多少少，你看他们讲出来的话，多多少少都是懂得法性的。对，一懂唯识，一懂法性，一懂法性，一懂唯识，一懂这个，一懂法相。波罗，他是大禅师，法相。你看古代的禅师，法相、法性分得很清楚的，是不是啊？他这边就讲得非常清楚，法相是法相，法性是法性，法用是法用，体相用分得很清楚的，稍微再去把文字调整一下，好不好？好。这个法融祖师可是不得了的一个祖师啊，他如果不是受到这个单传的影响啊，他都可以成祖的。对，至少可以成三祖四祖。
成三组四组的话，那就后面的咱们的五组六组就没份儿，知道吧？所以我在翻译这个，我就想他这个因缘到底是怎么样，这个法融禅师为什么不是这个主要的祖师，而是旁支，不明白这里面到底是什么。因为那个时候是，对，因为那个时候是只能单传，只能单传的话，所以他就没有办法，他已经这个法融是他是道信的弟子吧，是吧？嗯，道信的弟子，道信的弟子，但是道信已经收了弘忍大师了，对不对？嗯，他其实见地不比弘忍大师差，对，对不对啊？他的见地，那凭他的见地，那是绝对做个四祖五祖没问题的，对不对啊？对呀、啊。这就是命嘛，对不对啊？对，我就说不知道为什么样的命啊，所以咱们见地也不错，咱们就成不了主啊，就是别人不认你当主。你说对不对？嗯，确实是。好，那我想今天就现在已经时间再讲一段，正好还是正好，因为我后面忘了翻了。嗯，对。好，谢谢老师。你不用急，好吧？翻这个东西不用急，不用赶时间。嗯、啊，好吧？就是我们一定要把它，我们这一辈子就翻这一次，懂了吗？嗯。我们要把这个祖师的东西吃透，对不对？吃透完了之后呢，我们自己受益，然后我们再把它翻译出来，让后面看的人也受益。否则我们就这样稀里糊涂过，那后面的人那更是稀里糊涂过了，你说对不对？那这个祖师就白当了。是，这个反正可能从法融禅师开始吧，就不太好翻了。他说了好多东西，哎、不好翻。哎呀，这一句话里边法体相用啊，里面不知道在说什么。对对对对，所以就是一边翻译一边参，那一边所以这就是。这个我们自己要身临其境啊，就像刚刚修行师法我也没有太注意他讲的什么东西，后来我们就用我们参禅的一个次第来解释，哎，基本上都符合这个次第，那这样解释就通了，对不对啊？所以我们这样就等于是学一边翻译一边真正要学到祖师的心法，这是他的心法很重要啊。是，所以不用着急，我们慢慢讨论，慢慢的来翻译，然后把它翻对，好不好？翻对，然后翻得更，用最最最最好的最好的语言，最简单又表达的语言来表达。因为我们不把它表达清楚，他这个翻译是曹文强在翻译，曹文强的翻译中间也需要很多要改，我还没有时间来弄它。嗯，这里面可能这里面他我还没看到他的翻译，我现在看他的翻译呢，就可能这一句话都没翻对，知道吧？对，我都没有看他的。啊，像他这个翻译可能就没翻对，嗯，对，没翻对，他就不翻了，照原文了。对，要我来翻就不是这样子的，我来翻我就是要把这个参禅的次第讲出来了，这样大家就懂了，对不对？所以我们学禅的人，我们在翻这个祖师的东西，我们一定要把它吃透，啊，对吧？嗯，好，我们谢谢，这个下礼拜继续翻啊，好，啊，一点一点的磨，好不好？好，好，我想我们今天 Michael 你就讲到这边。